临床上行之有效的中成药有哪些？大家好，我是冯医生啊。进入秋冬季节的话，尤其是家里有老人和小孩的，那么感触风寒、风热之后的话，就会出现咳嗽症状。今天就给大家介绍几种在临床上行之有效治疗咳嗽的中成药。第一个，吉枝糖浆。吉枝糖浆治疗的咳嗽是什么情况呢？就是感受了这个风热。大家一定不要觉得，就是说到了这个秋冬季节，我们就没有风热之邪了。中国地方很大，南北差异很大，加上我们现在有人造的冷源和人造的热源，秋冬季节感受风寒的多，感受风热的不多。但不能绝对的说，秋冬处邪一旦出现这种外感性的咳嗽，都是风寒，也有风热。这个要临床上仔细的去甄别。感受了风热以后的咳嗽，它有这个发热，也有这个咳嗽，也可能有一些痰。风热跟风寒咳嗽最大的区别在哪儿呢？你看咽部的症状，风热咳嗽的话，它喉咙一般是比较干，甚至是肿疼的。那么风寒的话，它喉咙一般没有肿疼，它是痒多见。所以风热咳嗽出现的这个的话，我们一般是吉枝糖浆。第二个，蛇胆川贝叶，它是治疗肺热咳嗽的。风热咳嗽我们知道是外感性病的，处在这个咳嗽的早期阶段。早期阶段我们治疗的不当，没有进行有效的治疗，那么病邪入里了，到了我们的肺了，肺热咳嗽啊，也叫痰热咳嗽，那症状就重了，可能发烧，可能出现喜喝冷饮，我们把手指放到他鼻子上，出的气也是热乎乎的。蛇胆川贝叶，吉枝糖浆和蛇胆川贝叶治疗整个起病的不同的阶段。早期的是吉枝糖浆，发病比较久，有外感症状。外感症状是什么呢？发热恶寒。一旦病邪入里化热以后，就用的是蛇胆川贝叶了。这是两个。还有一个就是治疗这个风寒咳嗽的，这个就是在我们的北方秋冬季节感触风寒以后出现的，发热恶寒，身体也比较怕冷，咳的痰液比较清晰，也是白的。嗓子的话没有明显的肿疼，那么我们张开口去看一下的话，它的扁桃体也没有肿大，嗓子也不红，只是痒、咳嗽、卡白痰，它比较清晰。半夏止咳糖浆治疗风寒的。那么还有一类的咳嗽的话，我们叫痰热咳嗽，就是咳出来的这个痰啊，非常的黄黏，还多，还不容易咳出来，痰声重浊。有一个非常好的用的药叫复方仙竹沥，这个就是清热化痰止咳的。而且这个药的话，相对来说的话，也不要担心能出现明显的一些副作用。这个对小孩子和老人，尤其是对小孩非常的适用。这个药喝起来也不难喝。那么不管你是风寒、风热，还是肺热，还是痰热咳嗽，咳嗽的很久了以后，耗伤了人体的肺阴和肺气以后，出现的干咳少痰、声音嘶哑、口鼻干燥，我们用什么呢？秋梨膏。这会儿就应该是润肺了，滋润人体的肺脏了，也不应该是用热性的药物去化痰，也不是用凉性的药物去清热了。这个就是相对来说就用这个秋梨膏进行这个润肺止咳，这是一个收尾的工作，也是一个收尾的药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如果觉得我的分享对你有所帮助，请长按点赞、强力推荐，关注我，持续更新。